师傅，您刚才提到天上很多菩萨都在心疼观世音菩萨，为什么呢？师傅这个问题。观世音菩萨慈悲啊，慈悲的人会受伤啊。他为什么观世音菩萨心疼我了？我受伤不啦？你说啊？是。师傅，您经常受伤，为众生悲业。咳嗽还咳到现在呢，帮人家背呀，将近3万个弟子容易的。想想看，每天一个人一个问题，一天就多少人啊？365天，一天就100个问题了。明白。那师傅，咳嗽的话吃什么药比较好呢？就治疗咳嗽就马上见效啊？咳嗽药分2种，一个是冷咳，一个是热咳。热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，就要吃川贝啊，吃梨子啊，吃那种枇杷膏啊，这是清凉的，补你的喉咙的比较麻烦的叫冷咳。冷咳呢是白色的痰咳得嗓子痒，没有热度这个喉咙里一直不舒服这种嘛就要吃川心丸，其他的凉的东西吃下去你就会雪上加霜的。明白了。所以有些人根本不懂的，自己明明是凉咳，他不停的吃川贝精不停的吃川贝粉越吃越咳得厉害，越吃越厉害这个东西要有名医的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那师傅，你也要吃药把咳嗽治好啊？治好啦，我这次就是开始不懂以为是热咳啦，所以吃了梨子里面放点川贝越咳越厉害了。明白了。后来自己把功德拿出去了，菩萨才告诉你的。我想要把那个功德赶快拿了，因为我不能再咳了，咳2-3个星期了，人不舒服了。结果后来我就跟菩萨说，我把新西兰法会的1半功德拿出来，马上就好了，马上就自己知道应该怎么回事了，什么都明白了。明白了。那师傅，您也是有时候是经常拿功德背帮人家背嘛，就拿自己的功德出来帮人家挡举个简单例子，人家欠钱被追债的人追到我这来，我说你不要追他了，我来帮他还呀，我要拿了。明白，因为师傅是担保人。对了，我要拿不啦？拿功德拿不出了嘛，只能拿法会的功德了。好啦。师傅您今年8月您生日期间，您为众生悲业，导致腰扭了一下嘛？这2个星期又为众生悲业，导致嗓子咳嗽。早就做好思想准备了，做好思想准备了。要想救人，哪有不付出的？这个讲都不要讲。